你在那里？哎，欢迎光临啊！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谢谢拉起的跟班的钻石粉丝，谢谢拉起的跟班。来，喊多少钱？我也开给我哈。卡。不是你的切割不别说，他就不卡了。什么？卡。你拿着这个。嗯。来来。他的笔手机现在在我手里。好。咋了，兄弟们？看好了。这是他的那个笔手机。OK。看好了。这是他的那个笔手机。OK。啊。切割砸了。这砸不了，砸我要用的呀。你拿着先，不然没信号了。缺满咁喎，咁啊。哎。你们还是看着他吧，别看我了，我社恐。把他这个卡比手机给他抽了吧，好吧，直播间现场抽一位，想要的扣个1啊，50块钱卖给你。多了不要。变态组营业弹幕走一走。点烟，小心他们抽烟的烟。来，欢迎光临。欢迎光临。他衣服都破了。穿这么破是怕老乡借钱吗？这叫接地气，你们不懂。对，这叫接地气。对，今天不冷哦。不要这样拿，你这样拿会很抖。就是我告诉你，你握哪？你握这儿。握这儿吗？你握这儿就不抖了， 好，不然很晃。我们这里啊，年历是大过年的，知道吧？哦，这个算是那个过年。对，做完这个才算过完年。哦，过完才能走。那每年都回来过吗，杰哥？哇，这是好习惯这，每年都回来过年。好玩了很。对，最好玩就是这种。就平时我回来的时候还听他们说，这整片都是你的。那他妈的，你整片他妈的，那开玩笑，我操！那我还用干直播？整片都是我的。杰哥的半壁江山。对。看到了吗？这个停车场，这全是杰哥的车。对，全是杰哥的车。是。开走，这个，我要这个。你要这个吗？我要旁边那个。可以。卡。是卡。哎，没办法。下次等兄弟们送个基站过来。对，你们有钱的水友可以来考虑来茂名建个基站啊，兄弟们。谢谢猪哥的飞机。谢谢猪哥的飞机，谢谢。好，我下次给他搭一下。兄弟们，那边卡是因为5G 关不掉，所以会很卡。这里没有5G 的基站。其实不是卡的，是他们搁这刷的。其实并不卡，对，只是他们刷卡。妈的，绿色的嘛，怎么可能会卡嘛，对吧？绿色的应该是要看速度，200多确实会有一点点卡。你看是，对，上传。下次给他搭一搭。对，拉奇可以给杰哥搭一身专属的衣服，他拉奇就专门学这个的，杰哥给你搞一套帅的。在我手里，他这个手机。哎，欢迎光临啊！是这样的，就是因为杰哥直播的手机是没有信号卡的，是连的热点。对。然后那边5G 就关不掉。都要200-300了。我也是200多的。对。妈的，这一点用没有这个东西，真的。是的，你是移动吗？啊。我也是移动，但还好，我这个还好。